Hello， 大家好 ，Welcome back to my YouTube channel。说今天呢，我会做一个 vlog 这样子的 video 啦。说等下我会去剪个头发 ，and then 然后就是会来清理我的妹妹的 PC 啦呀，所以会拍给你们看啦。说现在我去剪头发先，然后再拍给你们看。OK，Zoom。OK， 刚才说现在我已经是到了啦，现在我要下车先啦。So before 下车之前一定要带两个 mask 啊，总之你出去的话 always wear double mask before you go out， OK， 要记得这一点啊大家。现在我下车先。OK guys， so 现在我已经是剪好头发了， and then 现在要回家， and then 洗个澡，因为出去了它蛮脏的，所以回家冲个凉水， and then 才继续帮我的妹，才帮我的妹妹清理她的 PC 啦。A few moments later， OK guys， so 现在我已经是冲好凉了， and then 之后我就吃个午餐先，吃了午餐过后我就帮我的妹妹清理她的 PC， 然后顺便帮她也是做一个 renovation for 她的 PC 啦，之后我会拍给你们看的， OK， 现在我去吃午餐先。So 这个就是我的午餐啦，拉西勒玛 ，Yep， 先吃一口先，看一下辣是不辣。嗯 ，very nice， 不会讲很辣，刚刚好。我去吃先了 ，guys。OK guys， 收拾掉，我已经是吃饱了，现在我要开始 renovate 我的妹妹的 PC， and then 顺便整理一下她的位置啦。收拾掉，我给你们看需要用到什么东西， and then 她，你看一下她的位置是怎样的啦。This is her place 啊，呀，你们可以看到，这是 mouse pad， 然后 keyboard 那种，这个是她的 PC。就是你看就有点蛮 spoil 一下，就是它的 board 是白色 RAM 白色，然后它 GPU 就是黑色红色，然后它有这个 PCIe 的这个线就白色这样，所以我会帮它清理它的 PC， 然后换去一个新的 PC case 啦，之后我再给你们看。所以等下我就会用这些 tools 来清理我妹妹的 PC 啦，这个是那个 vacuum cleaner 啦，吹灰尘出来。Screwdriver 吸着那个 screwdriver 的，然后这个是 electric screwdriver 啦，呀就很方便咯。然后我也是有买这个 alcohol 啦，拿来清理一些电脑的 components 啊，然后它是 99.6% 的，所以等下要戴手套，所以等下不会伤害到手啦呀。然后这个 cotton bud 啦，清理那个风扇呀，一些风扇它们细很小，所以需要这个。And then 这个 T 恤咯，拿来卖一些东西。所以现在我要搬我的妹妹的 PC 出去外面清理先，因为很多灰尘。OK， 刚才说这些已经搬出来了，然后现在我要拆它了。你们可以看到几多灰尘哦，看几多灰尘，看几多灰尘，几个粒哦，这里也是，现在我要用这个来清理它了 ，OK。Thank you.
说现在我已经是清理干净这个 PC case 了，然后我要清理一些 PC 的 components 啊，来 graphic card 啊，然后风扇啊，还有那个 power supply 咯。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Welcome back, guys. So 现在我已经是清理他 PC 全部里面的 components 了啦，就全部里面的东西。And then 之后我会做 part 2 for 这个 video 啦，这个 video 是 part 1 and then 我会做 part 2 啦。So 你们 stay tuned for 下一个 video， 我会把全部东西 assemble to 这个新的 PC case 啦。你们 stay tuned。So 我的影片就到这里啦。如果你们喜欢这个 video 的话，希望你们能够把我 like 这个 video。share 这个 video， and then 如果你们还没有 subscribe 的话，记得帮我 subscribe， 按那个 subscribe button。OK， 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了。OK， 拜拜。